所以整个肺癌，我以前就讲说9死1生啊。肺癌通常初期没有症状，一有症状来检查10个有7个已经是末期第4期，没办法开刀了，剩下3个勉强可以去开刀。是每年肺癌的死亡个案是9000多人，9000到1万人。我们临床上常常观察到一些巨噬细胞呢，吞掉这些 PM2.5 或者是这些悬浮有毒的颗粒呢，它没办法分解它，它碰到一个量之后，它负荷不了，它自己就死亡了，然后这颗粒又散布出来，然后这散布出来这些颗粒呢，甚至它比较小的，它可以穿过肺部的微血管进入到血液循环，进到血液循环之后呢，就全身循环，全身跑，所以你全身的所有癌症都会跟它有关系。通常这个应该是肺腺癌啦，因为肺腺癌喜欢长这样啊，它就喜欢长淡淡的，让你忽略它，好像一片云一样。